好，别说了，你这狗脸撇精！就我中我，中我我脸撇精，中我好多猪赛。在交通飞速发展的今天，网上购物已经成为大家消费的主要途径之一，足不出户就可以收到自己货比三家后挑选出来的商品，十分快捷方便。然而宁波的小吴最近却遭遇了一次并不舒心的购物体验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原来问题出在拿快递上，他网购了两双鞋，小吴家在村里72号。 但是顺丰送错到了邻居家的作坊里，小吴说当时自己进到作坊，我说那个阿姨，我这边拿个快递，然后他开始就是问候我全家嘞，骂我什么十三啊什么什么。小吴没有理会，默不作声拿了快递就回家了，高大姐却不依不饶，还喊了几个人冲到小吴家。就是我外公挡在我前面嘛，就开始抡拳头这样抡我嘞，那这里呢，把小吴的下巴打伤了，小吴当时为了自卫还拿了小刀。 这时，小吴口中的邻居高大姐正好走过，面对记者的采访，她也有话要说。你也强行闯入，你没经过我们同意，你冲进来拿鞋鞋盒，你取走属于自己的快递。邻居为何大打出手？面对小吴的控诉，高大姐究竟要做何解释？俺们人家来有一点矛盾，是吧？哦，有一点矛盾，哎，啥房子得啥子？小吴家的老宅有私自扩建的部分，这导致高大姐家的房子采光不好。 再加上小吴家的后院和高大姐每天晚上在前院搭桌子吃饭的时候，小吴家就会把痰盂里的尿倒在小路边，这实在是太倒胃口了，怎么还让人吃得下去？高大姐的女儿又说，当时小吴拿快递也没有敲门，后来我们不知道是谁的，他来拿了，那你来拿了啦，那你不是强行闯入吗？而且小吴根本没有喊阿姨，这在当地方言中属于很脏的话了。 还说高大姐可以到本地的殡仪馆去了，这才点燃了高大姐的怒火，导致后来肢体上的冲突。看来两家人积怨已久，这次的快递事件只是导火索。记者在现场试着调解，但并没有什么效果。对两家人的矛盾，村委的董书记也表示无可奈何。好，别说了，你这狗脸撇精，就中我，中我一个脸撇精，中我好多猪赛。邻里之间产生矛盾，大打出手，所谓一个巴掌拍不响，两家人一旦骂起来就收不住了。 村委曾多次调解，做了大量工作。然而效果甚微。对于高大姐提到的小吴家老宅，有私自扩建的部分，村委已经上报并查看确认。接下来会督促小吴家尽快拆除，回到矛盾的导火索。一般来说，在网购时都会写清楚门牌，村子里每户门口刻有门牌号码。那快递究竟是为什么会送错地方呢？记者联系了顺丰快递的公关部，经过核实，小吴的快递包裹面单中并没有填写具体的门牌号。另外，当天快递员进村派送包裹。 也电话联系了小吴，但一番沟通后，还是没有送到小吴家里。小吴却说自己在购物时是填写了门牌号的，但这件事情到此为止，他也不打算追究了。其实都说远亲不如近邻，有什么事情不能好好的坐下来说道说道呢？非要大打出手，这样只会让矛盾越积越深。心平气和的说一说，也许会有另外一种结局，你说是吗？